欢迎来到我们的墙外文章节目。今天我们有几条重要的新闻要和大家分享。首先，台湾总统赖清德坚决表示，中国无权惩罚台湾人民，并且就立法院职权修法提出了释宪申请。赖清德强调，应该通过交流和沟通来改善两岸关系，而不是通过惩罚和对抗。此外，台湾国民党和民众党通过的国会改革法案引发了强烈争议，政府已经决定申请释宪。接着，我们来看看国际新闻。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北京与波兰总统杜达会晤，双方重点讨论了俄乌战争问题。杜达在会谈中力劝中方减少对俄罗斯的支持，而习近平则强调中方在乌克兰危机上的立场是劝和促谈。此外，双方还就经贸、农业等领域签署了一系列合作文件。最后，我们关注到韩国一家锂电池厂发生爆炸，造成至少22位工人丧生，其中多数是中国国民。韩国总统尹锡悦表示，将动用所有资源救助，并防止有害化学物质污染当地环境。这次事故是近年来韩国最严重的火灾之一，提醒我们在追求经济进步的同时，安全标准同样不容忽视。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台湾总统赖清德，中国无权惩罚台湾人民，就立法院职权修法提出释宪。加拿大之声，依据宪法，赖清德已经在稍早签署了法案，并将在今天公布。同时也表示，申请释宪是基于维护宪政秩序和保护民众权利。据台湾媒体介绍，大法官裁定有违宪之嫌的法案半年内不得实施。中国无权因主张惩罚台湾人民。在回答现场记者就中国上周五宣布惩戒顽固台独分子新规定时，赖清德表示，中国应该正视中华民国的存在。赖清德还表示，交流和沟通才是改善台湾海峡两岸人民福祉的正确途径，否则两岸关系将会恶化。上周五，中国发布了关于依法惩治台独、顽固分子分裂国家、煽动分裂国家犯罪的意见文件，称中国法院、检察院、公安机关和国家安全机关应依法严惩台独分子分裂国家、煽动分裂国家的罪行，坚决捍卫国家主权、统一和领土完整。而且，在涉及顽固台独支持者的特别严重案件时，可判处死刑。申请释宪的理由：今年3月起，台湾国民党和民众党联合占有多数议席的立法院通过了国会改革法案、花东交通3法，引发了强烈争议。反对者认为，国会改革法案涉嫌国会扩权，有违宪嫌疑，而且法案没有经过充分讨论和协商，程序有瑕疵。6月21日，行政院就国会改革法案的复议案遭到立法院否决之后，相关人士已经表示，政府会申请释宪以及暂停处分。在场听谈话电视直播中，首先由洪伟生律师从法律角度详尽解释了政府决定申请释宪的理由。总统赖清德在讲话中表示，民主政治中的分立的权利应本着宪法独立运作，相互尊重，而监督制衡应该合乎宪法。在过去1个月中，台湾已经出现多次名为青鸟行动的反立法院扩权抗议活动。习近平在北京与波兰总统杜达会晤，俄乌战争是主要讨论议题。美国之音中文网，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星期一6月24日下午在北京与前往中国进行国事访问的北约成员国波兰总统安杰伊·杜达 Andrzej Duda 举行了会谈，俄乌战争是双方讨论的重点之一。波兰与乌克兰接壤，与俄罗斯也存在严重的历史恩怨。俄罗斯总统普京2022年2月悍然发动对乌克兰的全面侵略之后，作为北约成员国和乌克兰邻国的波兰是支持乌克兰立场最坚定的国家之一。波兰还为乌克兰以及乌克兰难民提供了很多的援助。杜达在启程前往北京之前，接受波兰媒体采访时就曾表示，他在北京与习近平会晤时将力劝说中方减少对俄罗斯的支持。根据中国官媒新华社的报道，习近平在与杜达举行会谈时，特别提及波兰是最早承认新中国的国家之一，而且今年恰逢两国建交75周年，双方关系能够经历风雨，关键是双方从本民族历史文化传统中汲取智慧和力量，坚持独立自主，发展双边友好关系。新华社引述习近平的话说，在各界注目的俄乌战争问题上，新华社的报道着墨不多，双方还就乌克兰危机交换了意见。新华社说，习近平强调，
中方在乌克兰危机上的立场就是劝和促谈，政治解决。当前应努力避免冲突扩大激化，努力推动局势降温，努力创造和谈条件。根据新华社的报道，习近平在会谈中还指责一些人借口中俄正常贸易转移矛盾，抹黑中国。中方愿继续以自己的方式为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发挥建设性作用，习近平说。引人注目的是，新华社在报道中完全没有提及杜达在会谈中就俄乌冲突表明的立场。波方高度赞赏中国的悠久历史和深厚文化，高度评价中国在国际事务中秉持的理念以及为世界和平与发展做出的重要贡献。新华社引述杜达的话说。不过，杜达上周五在启程前往北京前接受波兰媒体采访时曾表示，他与习近平举行峰会时将讨论乌克兰和平的问题。在被问到他是否相信中国是否是解决俄乌冲突的关键因素时，杜达回应说，我认为在很大程度上是的。波兰与中国关系一向不错，而我也希望继续这样，杜达说。中国政府在俄乌冲突上一贯标榜自己立场中立，但是他从未谴责俄罗斯的公然侵略行径，也拒不参与西方国家对俄罗斯的制裁，反而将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的原因归咎为北约东扩。北京在俄乌冲突爆发后还持续扩大与俄罗斯的经济贸易关系，甚至向莫斯科提供可以用于制造武器的军民两用商品。杜达在接受访问时还表示，他会在会谈中向习近平谈及白俄罗斯对波兰实施的混合战，其中包括让数以千计的移民聚集在波兰边界上，试图涌入欧盟，以及对波兰发动网络攻击。杜达表示，他此次访华还寻求北京对波兰公民实施免签证计划，并增加进口波兰的商品。美联社引述波兰国家统计局的数据报道说，中国在波兰去年的进口总额的占比约为 13.9%， 而波兰对中国的出口却微不足道，因此杜达此次访华也希望扩大波兰对中国的出口。根据新华社的报道，杜达与习近平举行会晤后，中方宣布对波兰公民实施15日单方面免签证的决定。杜达与习近平还共同出席了有关经贸、农业等领域的多项双边合作文件的签字仪式。杜达结束在北京的访问行程后，还将前往上海出席一场中国与波兰经济论坛。韩国锂电池厂爆炸失火，20多工人遇难，多数是中国人。美国之音中文网。距离韩国首都首尔西南约50公里的京畿道华城市的消防官员说，当地一家锂电池厂发生的一次强烈爆炸引发大火，造成至少22位工人丧生，其中多数是中国国民。路透社表示，韩国电池制造商 Aricel 经营的这家电池厂的大火已经基本被扑灭。当地消防官员说，该工厂一处存有约35000个电池的仓库内的一些电池上午10点半开始发生爆炸，并引起大火。目前还不清楚触发爆炸的原因。该官员援引工厂的消息说，有18位中国和1名老挝工人遇难，另有2位韩国员工死亡。其他死亡工人的国籍还没有确认，至少还有2人被严重烧伤，送医治疗，另有5人轻伤。电视画面显示，消防人员向严重受损的钢架水泥建筑喷洒，仓库的上半部已经坍塌，大块的建筑碎片看上去被炸飞到街道上。爆炸失火部位冒出浓密的黑烟。韩国总统办公室说，尹锡悦总统在密切观察那里的局势，并下令动用所有可能的资源救助。而行政安全部长官李祥敏 Lee Sang-min 呼吁地方当局采取措施，防止任何有害化学物质污染当地环境。有报道说，考虑到里市有害化学物质伤亡规模以及火势可能进一步扩大，当地消防部门迅速发布2级响应，下令3至7所消防署动员31至50台设备，并出动消防员等160人和60台设备，开展了灭火工作。Aricel 的这家锂电池厂2020年建成，为传感器和通讯装置生产电池。据最新的管理登记及工厂领英账户资料，该工厂有48名工人。另有报道称，火灾发生前，总共有102人在这家工厂工作，许多人是临时工。这场大火是近年来韩国国内发生的最严重的火灾。2020年，韩国京畿道利川市一座正在建设中的仓库发生火灾，造成38名建筑工人死亡。2018年，庆尚南道密阳市架谷洞的世宗医院发生火灾，造成46人死亡。2008年，
利川是一座冷冻仓库发生火灾并伴随爆炸，导致40名工人死亡，其中12人是中国籍的朝鲜族人。几十年来，韩国一直在努力提高安全标准，改变普遍存在的将安全置于经济进步和便利之上的情况。锂离子电池用于许多消费品电器，驱动笔记本电脑、相机、智能手机和电动车等等。但是，一系列复合原因，包括产品质量、误用和年久等，都能增加发生火灾的风险。非防长，中国使用非法武力故意阻拦非补给任务，冲突既非误会也非事故。美国之音中文网。菲律宾国防部长吉尔伯托·特奥多罗 Gilberto Teodoro 表示，中国上周在南中国海使用侵略性及非法武力阻挠菲律宾的补给使命，而这次造成至少1位菲律宾水手受伤的海上事件，既不是一次误解，也不是一次事故。路透社报道说，在菲律宾海事委员会主席上周五称，这次海事冲突可能是一个误会或一次事故后，特奥多罗对一个媒体简报会说，我们没有在淡化这次事件。菲律宾海军与中国海警6月17日在有争议的第2托马斯浅滩 Second Thomas Shoal， 中国称仁爱礁，菲律宾称阿云金浅滩附近发生激烈冲突。菲律宾称，当时中国海警强行拦截菲律宾运输补给船只，故意刺穿了气垫船，并夺走了7把枪支。在冲突中，中国船员挥舞着棍棒、刀具和斧头等武器，造成多名菲律宾士兵在冲突中受伤，其中1名水兵失去了1根拇指。特奥多罗还说，我们看在阿云金浅滩的最新事件不是一次误会或事故，它是中国官方的一次故意行为，以阻止我们完成我们的任务。它是一次咄咄逼人的和非法的使用武力，但是我们继续寻求解决这个问题的和平方案。他接着说，特奥多罗强调，菲律宾将继续向在第2托马斯浅滩坐滩的一艘废弃军舰上的驻守部队提供补给，但是将不会公布补给使命的时间表。他说，这不需要来自任何人的许可或同意。中国外交部星期一回应特奥多罗的话说，菲律宾应当停止其侵权和挑衅，停止误导国际社会，与中国合作，确保南中国海的和平与稳定。菲律宾总统小费迪南德·马克思 Ferdinand Marcos Jr. 周日6月23日在访问位于巴拉望岛的菲律宾南中国海部队总部时发表讲话说，我们永远不会被任何人吓倒或压迫。巴拉望岛是菲律宾距离具争议性的第2托马斯浅滩最近的主要陆地。小马克思向参加补给任务的80名水兵颁发奖章，并敦促他们继续履行保卫国家的职责，尽管他表示情况已经变得危险。小马克思还说，在菲律宾史上，我们从未屈服于任何外国势力。他承诺将继续根据国际法行使我们的自由和权利，以支持我们的国家利益，并称我们冷静和平的态度不应被误解为默许。不过，同时他也强调，我们不会煽动战争。在保卫国家时，我们始终秉持菲律宾人的本性，希望和平解决所有问题。菲律宾的马德雷山号 BRP Sierra Madre 登陆舰自1999年起就坐滩在第2托马斯浅滩，以宣示马尼拉对该片水域的主权。该区域曾多次发生中菲船之间的紧张对峙，通常发生在菲律宾试图向船上驻军提供补给期间。在之前的冲突中，中国海警曾使用水炮和军用级激光，或与菲律宾补给船及其护卫船只相撞。这次事件是近几个月来中国和菲律宾船只之间不断升级的一系列冲突中最新也是最严重的一次。这场冲突也加剧了外界的担忧，生怕争端可能会将与马尼拉签订美菲共同防御条约的美国卷入冲突。美联社报道说，这次最新的暴力冲突激起美国、欧盟、日本、澳大利亚和其他西方和亚洲国家的谴责和震惊。小马克思总统的主要顾问上周五说，菲律宾政府没有沿用与美国签署的共同防御条约的计划。中国声称拥有几乎整个南中国海的主权，其他声称拥有南中国海部分海域主权的国家和地区包括菲律宾、越南、马来西亚、印尼、文莱和台湾。海牙国际仲裁法院2016年曾应菲律宾的请求，对南中国海的主权争议作出过裁决，判定中国依据历史权利主张的南中国海9段线主权声索缺乏法理基础，但是北京既拒绝参与仲裁，又拒不承认判决结果。菲律宾政府近期正式向联合国提出申请，
延长其在南中国海的大陆架，以便在与中国就南中国海相关的主权争议中，更好地维护自己的主权和国家利益。美网络安全公司，中国黑客加剧对台湾机构和组织的网攻。美国之音中文网，一家美国网络安全公司发布报告指出，一个疑似受到中国政府支持的黑客团组加剧了对台湾多个政府机构和组织的网络攻击，但是北京当局星期一6月24日指责这家美国公司制造虚假信息，毫无专业性和可信度。根据美联社的报道，这家名为记录未来 Recorded Future 的美国网络安全情报公司指出，中国这个名为红朱丽叶 Red Juliet 的黑客团组重点攻击的台湾目标主要包括政府、教育、科技和外交相关的机构，并且网攻的力度在2023年11月至2024年4月期间有所加强。台湾今年1月13日举行总统大选，而去年11月开始，各党派总统候选人的选战趋于白热化。今年5月20日，民进党籍的总统当选人赖清德举行就职典礼。自1月至5月，两届民进党政府正在忙于人事及其他各方面的交接。美联社引述记录未来公司一位分析人员的话说，红朱丽叶过去也曾对台湾实施过网攻，但是以此次被观察到的规模实施网攻还是第一次。美联社说，这位分析人员因为安全方面的考虑而要求匿名。记录未来公司的报告指出，红朱丽叶黑客团组对24个机构实施了网攻，其中包括老挝、肯尼亚、卢旺达和台湾的政府机构。这个黑客团组还分别攻击了香港和韩国的宗教机构、一所美国大学和一所吉布提大学的网站，但是报告并没有公布遭到网攻的这些机构的具体名称。记录未来公司指出，红朱丽叶利用这些机构所使用的一个开源、跨平台、多重协定之虚拟私人网络方案中的漏洞侵入他们的伺服器。该网络安全公司的报告还指出，红朱丽叶被观察到试图入侵70多个台湾机构的网络系统，而这些机构包括3所大学、一家光电公司以及一家握有政府合约的人脸识别公司。但是报告并未说明红朱丽叶是否成功入侵这些机构的网站，而只是说观察到红朱丽叶在寻找这些机构网络的漏洞。记录未来公司指出，红朱丽叶的网攻模式与其他中国政府支持的黑客团体的网攻手法相一致。公司根据 IP 地址的搜寻认定，红朱丽叶这个黑客团组很可能位于与台湾隔海相望的中国福建省省会福州市。由于福州和台湾地理位置相近，在福州运作的中国情报机构很可能担负着收集台湾目标情报的任务。记录未来公司的报告说，红朱丽叶很可能网攻台湾收集情报，以对北京对台政策的制定提供支持。报告又说，美联社曾联系台湾的外交部，寻求对此事的评论，但是没有立即收到回应。不过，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在星期一举行的例行记者会上被问及此事时表示，他不了解具体情况，但是抨击记录未来公司散播虚假信息。你提到的这个公司已经不止一次的制造所谓中国黑客攻击的虚假信息，毫无专业性和可信度。毛宁说，有关中国黑客对外发动网攻的报告和报道其实并不少见。微软 Microsoft 公司去年8月报告说，一个名为亚麻台风 Frax Typhoon 的中国黑客组织对台湾机构发动网攻，而微软取名亚麻台风的黑客机构就是记录未来公司取名的红朱丽叶。今年稍早，美国和英国都分别指责北京发动大规模网络间谍战，导致几百万人受害。不过中国政府一再否认政府支持或组织黑客对外发动网攻，反而声称中国自己才是网络攻击的一个主要目标和受害者。专访，关税会来的，哈贝克无法解决根本问题。德国之声，德国经济部长哈贝克访问中国期间，中欧宣布将就围绕中国电动汽车的关税争端展开谈判，这被视为哈贝克此行的一个成功，您赞同吗？ Herbert Dieter， 总的来说，对哈贝克是一个成功，但欧洲人不会在中国的影响下全面刹车，因为这也是欧洲的利益所在。关税会来的，我想双方可能会就关税的种类、额度交换意见，但根本的问题哈贝克也无法解决。中国经济处境困难，特别是房地产危机，内需疲弱，因为人们对处境的改善没有信心。中共总书记习近平要求通过增加出口来摆脱危机，但这必须在其他国家愿意购买中国产品的情况下才行得通。美国人不愿意。
欧洲也出现阻力。所以从根本上，哈贝克是无法解决这个问题的。德国之声，中方间接肯定了德国的立场，称欧盟挑起贸易争端，而哈贝克以及德国则支持开放市场。当然，德国也担心豪华车会成为反制的目标。中国商务部发布的消息中引述哈贝克说，德中都是全球化的支持者和受益者，似乎德中双方立场接近。您怎么评价？ Herbert Dieter， 德国企业特别是汽车工业当然希望保持积极的对华关系。对中国产电动汽车提高关税，可能会导致中方对德国产豪华车奔驰、保时捷等提高关税，这当然损害这些企业的利益。但这些企业并不代表德国经济界，必须清楚地予以区分。有少数大企业明显更希望与北京保持友好的关系，但在德国也有很多业界人士有不同的观点。他们看到中国经济是不透明的，没有人知道补贴是如何运作的，以何种条件流向何方，这是一个常年的顾忌，也还没有解决之道，因为那将需要中国彻底改变其经济体系。这样的期待是不现实的，即期待总书记习近平将经济建立在市场的基础上。面对这些难题的不仅是许多德国企业，还有欧洲其他国家的许多企业，这是个无解的问题。中国不是市场经济，也并不朝这个方向转变。近些年来，中共的干预在加强，而不是减弱，这让许多企业难于与中国供应商竞争。经合组织国家政府日益受到压力，采取手势，告别自由主义贸易理念，转向对贸易进行调控的辅助工具。没有人对这种局面感到高兴，但在世贸组织框架内，没有可对中国的补贴政策进行审核的机制。当然，只是顺便提一句，现在欧洲和美国政府自身开始大规模实施补贴，我们去适应中国的战略，而不是反过来。这是个大问题，导致贸易冲突。从经济史上，我们知道这没有好处，但没有人说我们现在坐到一张大圆桌前，重新谈判制定世界贸易的规则，所以才有这些贸易冲突。德国之声，哈贝克访华前，欧盟宣布对中国电动汽车的关税措施，使这一议题主导了他的此次行程。作为德国经济部长，他原本想要实现的议程是什么呢？ Herbert Dieter， 对一位德国经济部长来说，去中国当然是值得的目标。一方面，就如同对所有政治领导人一样，外访总能转移对国内存在问题的视线。另一方面，中国对德国企业来说是一个重要市场。德国企业对中国的出口超过排在后面的6个欧洲国家对华出口的总额，过去还更高，现在德国对华出口已经有所回落。反向来说，德国也从中国进口一系列产品，包括娱乐电子产品、数据处理器等。双方贸易往来显著，但也有阴影。一方面，更多德国企业认为，在中国的竞争条件是不公平的，特别是德国中小企业对于中共对企业的干预顾虑增加。另一方面，中美地缘政治冲突，许多年里，德国企业以为这不会对其产生多大的影响，而现在他们突然发现，政治的影响比他们所想的要大得多。我举一个例子，世界最大的化工企业之一巴斯夫在中国推出一个大型投资项目，是巴斯夫135年历史上最大的单一投资项目。突然间，美国政府表示，希望巴斯夫能减少在中国的投资活动。这不单令巴斯夫，也令整个德国经济界感到震惊。所以，德国企业如何规划在中国的未来，这也是德国经济部长访华的重要议题。德国之声，您提到中美关系，还有另一个地缘政治因素，乌克兰战争，是哈贝克此次访华明确谈及的。他说，这是德国采取去风险战略的重要原因。有媒体评论说，此前总理肖尔茨访华时，并未做出如此直接的表态。您怎么看？ Herbert Dieter， 德国总理和经济部长属于2个不同的政党。总理肖尔茨所在的社民党数十年来一直宣称，经济往来能确保和平。经济部长哈贝克所在的绿党则特别是在乌克兰战争以来，一再要求扩大军事上的回应。哈贝克本人也是。因此，哈贝克明言也不令人意外，我们想要降低地缘政治冲突的风险，想要改变供应链，当然这并不是经济部长的任务，而是德国企业出于自身利益去确保供应链的稳定和抗危机性。哈贝克所在的政党也是德国联合政府中无论对俄罗斯还是中国都更强硬的一个政党，所以他在中国的表态也是本党阵营所欢迎的。德国之声，
哈贝克此行未能与中国总理李强会晤，据称是日程安排原因，而媒体推测，这也与他及绿党对北京的批评立场有关。您如何评价 Herbert Dieter， 这是中国政府有意释放的信号，即不同意哈贝克及其政党的对抗政策。中国政府非常擅长发出这样一些小的政治信号，以此对德国政府，至少是经济部长做出批评。德国之声致力于为您提供客观中立的新闻报道，以及展现多种角度的评论分析。文中评论及分析仅代表作者或专家个人立场。Copyright 2024年德国之声版权声明，本文所有内容受到著作权法保护，如无德国之声特别授权，不得擅自使用。任何不当行为都将导致追偿，并受到刑事追究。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观点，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